漫游在荒原上。7月7号，密西根将迎来一场音乐盛典，著名男低音歌唱家田浩江将携手今年亮相春晚，演唱《我爱你中国》的外国歌唱家们亮相底特律。田大师将用歌声和音乐讲述一个锅炉工成为大都会歌剧院签约最长的中国人的故事。7月7号，一场不容错过的精彩音乐会等待您的到来。大家好，我是田浩江，那么很高兴能够在这里跟大家聊一下，因为我就要去 Detroit 去开这个演唱会，和大家在 Detroit 相聚。那么这也带回来我的很多很美好的回忆，因为几年以前我是在 Detroit 演过歌剧的，当时交了很多喜欢唱歌的朋友，所以我很激动，因为可以和大家再次相遇。好，我们 Detroit 见，非常高兴。Martha 我夫人问大家好。